好的，欢迎再次回到贾老师微课堂。那么上一小节呢，我们把基本的这个判断还有力都已经添加上了，还有这个物理学。接下来呢，我们来做一下这个静音的效果。静音的效果呢，首先我们有一首音乐给它添加进来比如说这个 audio saw， 我们就添加给谁呢？这个音乐就添加给相机audio source。然后我们之前说过讲音频组件的时候这个是静音我们到时候改这个地方的参数就可以。所以当前我给它使用 loop 然后我们把这个音乐拖进来，给它加进来我们来看一下播放。好了，有了以后呢，我们需要控制的是谁呢？我们是不是把之前搭建好的这个 UI 控制这个地方静音呢？那控制首先需要开启和关闭实现这两个功能所以这里面的功能呢，我们先不考虑。所以的话，我们需要有一个打开的方法打开的方法。所以的话，我们再来一个按钮比如说这个是 button， 这是负责打开的开关吧 ，open。好，是否开启静音界面然后呢，这个是给骰子添加力我都给你们备注一下。然后我们 open 点on click， 然后添加一个 open 的方法吧，打开方法。我们这就在这儿写方法在这儿吧，在这儿写下面 Parkley VYD， 然后 open 方法。这个开启呢，其实控制两个 AT5 就可以。所以的话，我们在这儿声明一个叫什么呢？其实控制游戏对象就可以实现。这个是静音界面。然后这个是打开静音界面，然后我们使用一个叫啥呢 ？set AT5 就可以 ，set AT5 点 set AT5， 这个之前我们学过是否激活游戏对象？默认打开就是什么呢？默认就是 true 然后呢，打开它必然有个关闭exit 就关闭关闭的按钮我们也在这儿给它写一下Park 是否关闭界面？好，关闭就是 force 文件保存，然后我们来把这个看一下代码拖这个两个 button 再拖一个游戏对象
好的，我们回到我们的脚本管理器啊，看一下这两个游戏对象已经有了。有了以后呢，我们先看一下这几个界面啊都在什么位置上啊。那这个就是打开呗，这个 mute 静音的这个。mute 静音的这个，我先把这个 UI 界面给它开起来啊，我们看不到，所以把它开起来啊，然后 mute 打开 open 啊，退出不是在这儿呢吗？打开啊，这是返回啊，我们这地方少了一个 UI 啊，我们给它加上去啊。这个 UI 在哪儿呢？我们一般会在这个位置啊，再添加一个小的 button， 这个就是负责什么的呢？负责退出的。我们给它加一个叉，哎，这么一个小的图案，放到这个地方，是不是就解决关闭的这个问题了？啊，这也就是退出。好，退出按钮已经有了，然后我们就给它拖进来。啊，退出按钮，是不是？然后呢，退出按钮有了以后呢，需要控制整个的游戏对象，就是这个 UI 的 set85， 就是它啊。好的，我们现在啊，默认是它是锁死的啊，默认它是不激活的啊，默认它是不激活的。好，默认给它关闭掉，播放看一下。开启，关闭。哎，关闭不了呢。我们看一下啊，为啥关闭不了？我们选择这儿啊，这个是退出的 button 啊，退出的 button 是这个哈。然后退出这个 button 呢，啊，因为我们没有执行这个方法，没有执行退出这方法啊，在这少了一个啊，少了一个，把这个加进来。unclick， 然后添加 exit， 关闭 close 方法。好，文件保存啊，这回我们再试一下。播放。说这回好使了。哎，好，这个地方我给大家备注一下啊，打开界面方法，关闭界面方法。然后呢，大家注意啊，我们打开就是 true 啊，关闭就是 false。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把这个音乐啊给它关联上啊，音乐就是我们这个 audio 嘛，我们这个3D 的声音，对吧？那么我之前讲过啊，那么自从这个版本更新以后啊，不需要 get 什么的，只要使用这个 Parkley 就能获得音频组件吧 ，audio source my audio source 啊，获取什么呢？获取音乐。那么这个音乐怎么控制呢？我们无非是控制的是这个谁呀
table 空间吧，是不是？所以的话，我们在这儿再加一个 table 空间 ，Parkley， table， 然后它是控制是否开关啊，是否开关啊，开关啊，就是把我们这个 table 空间啊给它关联上啊。然后加一个 audio source 获取这个音乐，有了开关以后呢，再有了 audio source 以后呢，我们就开始做啥呢？做这个把这个 audio source 的音乐拿过来，my audio source 点我们是不是能找到 mut 呀？然后等于谁呢？等于 table 空间啊 is table 点on 有一个 is on， 把它复过来啊。那其实就是啥呢？这个 table 空间我之前不是说过吗？就是在这个里面啊，把这给它激活一下啊。先把它激活一下，就是这个 table 里，这不是控制这个开关的吗？其实它返回的就是一个真和假，是不是？啊，那么 audio source 里面呢，是不是也有这一个 mut 呀？这个东西啊，它勾上是不是就是真了？就是静音了。好的，那所以的话，我们什么呢？就使用这个 audio source 啊，这个静音啊就好使了啊。这个 table 空间就进行了一个赋值啊，将什么呢？啊，加开关赋值给谁呢？给音频组件。好的啊，我们现在来试一下，文件保存。我们在这儿啊，那个看一下脚本管理器啊，我们先拖 table， 先获取它，然后再获取音乐，好的，我们先把它关掉啊。文件保存。啊，这个音乐默认是不是没声音了？这被禁掉了啊。所以的话，我们这个地方先把这个 table 给这个地方给它关闭啊，默认先给它关闭掉。啊，播放。好，有了。好，静音，啊。好使哈。好的，这节课我们先到这儿。